大乌龙。粉丝竟拿李冰冰照片给范冰冰签，看完尴尬癌都要犯了。一年一度的戛纳电影节又开幕了，作为各大电影节的常客的范冰冰自然也是受到了众多媒体的关注。从现场传来的视频可以看到，接机范冰冰的媒体工作人员可以说是把范冰冰围的是水泄不通。媒体朋友除了希望能够近距离采访范冰冰之外，更多的媒体工作者是拿出了事先准备好的照片让范冰冰本人进行签名留念。而尴尬的场面就是出现在这个阶段，就在范冰冰这急忙慌了签名的时候，只见外围的一个外国朋友拿着一张李冰冰的照片就递了过来。范冰冰，按理说范冰冰去年是戛纳电影节的评委，从头至尾都参与了电影节的活动，应该在本地人心中有一定的印象了。但是有一位小哥确实不走寻常路，而这一幕恰好被身旁的记者拍到了。只见范冰冰拿着李冰冰的海报有点疑惑，迟迟未下笔，也是难为范冰冰了，这换成谁也是发懵呀。其实在去年底的戛纳电影节上，范冰冰也遭遇过尴尬一幕，主持人介绍她的时候把她的代表作念错了，说她是韩国电影《小姐》的主演，而《小姐》的女主角则叫金敏喜。范冰冰当时的表情有点尴尬，但被她掩饰过去了。后来主办方更正了自己的口误，但这个场景传回国内，也一度引发了范冰冰是否有资格当评委的质疑。没想到一年过去了，再次踏上戛纳土地的范冰冰一下飞机又噩梦重演。不过想来粉丝也不必太担心，见过大风大浪的范冰冰正是以其得体大方的应对能力才获得了多方赞赏。参考来源，喜欢这篇文章吗？立刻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分享到脸书，分享到 Google， 分享到 Line， 分享到微信。娱乐新闻的其他文章，齐柏林留下巨债给年迈父母，郭台铭一听三分钟就决定捐出5000万，还祈祷父母泪崩。小 S 生日对大 S 说，希望你和汪小菲撑到最后，张兰敢离就暴揍，夫家没人到场。王石贤当年娶酒店小姐和母断绝，妈妈还诅咒怀孕媳妇母女死在手术台上，结婚13年，如今台湾 LINE 社群疯传手绘网路笑话，幕后的作者居然是他。哈林离婚6年首度回应婚变真相，原来伊能静婚前竟然所有人傻眼到无言了。